电热水壶的好坏，我们如何去测量一下？那电热水壶呢，它只不过有个加热管，我们这个加热管如何去判断好坏？方法也是特别的简单。首先大家看，电热水壶坏了之后呢，我们别人叫，一般呢它就是穿心开关呢会损坏，这个呢就是穿心开关，这个开关呢它有时候会失灵啊，我们日进要把这个开关呢给它测量一下。大家看，这个开关损坏之后呢，我们只需要花上2块钱就能更换这个开关，或者说我们从旧的热水壶上呢拆上这样的穿心开关就可以了。这是我们的第一个损坏的目标。那第二个损坏的目标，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热水壶呢它没有任何的问题，但是呢这个热水壶它的底部就很容易损坏。底部呢不是它里面的线断了，而是呢大家这个底部它里面呢有这个接触片，这个接触片呢它压下去之后呢，和我们的这个水壶底部没办法接触，它通不了电，那我们水壶上这个电源指示灯呢不亮灯。这时候大家别着急，我们只需要呢找个东西，找个尖锐的东西，然后把它呢往上这样翘下，由于把它长期这样向下压，它压下去了，接触不上，我们把它里面的这两个铜片呢给它向上这样翘，对，那我们向上这样翘，这样翘几下之后呢恢复到原来的位置。那这时候呢我们再去这个热水壶呢放上之后，热水壶它就能通电。那第三个热水壶经常出现的问题，大家它底部呢有这个东西，它底部呢有一个耦合器，这个耦合器呢它损坏概率也是比较的高。那我们把这3个螺丝呢给它拆开之后里面的耦合器它里面呢有防烧装置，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不是损坏了。那第4点损坏的就是我们热水壶里面呢有个加热管，这个加热管呢被烧坏之后呢，这热水壶基本上就废掉了。我们把这个加热管呢自己没法更换，只有呢我们更换新的热水壶。其实热水壶它最大的毛病就是这个穿心开关和我们这个底座下面的接触片，这2个是最容易坏的，也是大部分家里面呢出现的现象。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